Flora?千万不能有事啊！太弱了，弱到我都不屑于杀他。闭上眼，别害怕黑天，我会陪在你身边。 如果有下辈子，你来做哥哥。从现在开始，该我叫你哥哥了。我绝不会让你再死一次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我要用更厉害的招数来招待你。我才是这儿的主人，要招待轮不到你。你可真的要小心了，谁胜谁负还不一定呢。 太让我失望了！无端的自大是要付出代价吗？出来玩玩吧！你竟是传说中的武神区，休伤我主！ 惊讶是吗？一个人却不止一个守护灵。再告诉你个秘密吧，像这样的守护灵，老子一共有七个。这条罗刹街，说了算。 神神鬼鬼什么的，我才不信。要去哪里是我自己的事，会碰到谁也真可惜。全弄脏了，我说的是我的外卖，全撒地上。赔钱！一共73.5块。好可怜啊，人家膝盖都擦破了。那给你打个折，73块吧。 手残奴，搞什么呀？这是什么？啊！我完了。
怎么看都是个普通人啊。笨女人，不是告诉过、是你这个小财奴。不言不逊，吾等子伤脑筋，恶灵竟想爬到我，一个将死之人，问那可未必。震碎他！取烈焰又能奈我何？领头的，你知道，换句话说，我有守护。炎王套。震碎他！主公，要震碎他！遵命。去蝼蚁也敢再次放肆！去蝼蚁也敢再次放肆！如果还有谁想和你们的将军一样下场，那就来试一试。这条罗刹街，我说了算。因为在那一天，我见到了真正的王。
原来这种鬼地方也有阳光啊。上车吧。啊？我送你回家，难道你想一直待在这个鬼地方？哦。啊？笨女人。哦。笨女人。震碎他！坐稳了。啊！师妹，墙，要救救啊！
陌生。谢谢。嗯。嗯。十块。原来要收钱的